大家好，我是小妹儿。我们那个大爷找我惹生气了，今天买了头牛粮回来哄他，他烧个萝卜。你看，跑了，话都不跟我俩讲。这男人生气真的没得女人生气嘛，好哄的。我哪儿生你气了？那你刚才跑啥子噻？莫名其妙，我去找扣分。好麻烦，我误会了。来玩，来个药包啊。要了，妹妹。我要摘成几块来分。咋个挑？一包，然后调满水，然后你就喷在那个草莓面面上就行了。切那么大坨就不了。一下不，你看哈，有那么多了。够了。那那几坨剩点儿啦。可得，改天吃牛肉串儿。牛肉串儿。掺一锅水。牛肉倒下去，葱姐、生姜、烧开的水，开水不响，响水不开，每次我打开都没开，开了，把这个血沫给它吸干净。现在开始配调料，生姜、冰糖、豆瓣酱、老抽、香叶、八角、桂皮、虾仁，家里最后一点防豆酱。开水，简不简单？直接捞起炖都行。4点钟炖到8点钟，这个菜真的是，我尝一下啊。我都饿到我挂了。这个萝卜才刚刚炖趴，再来尝下这个牛肉趴面。牛肉趴了，撩起来吃饭。来嘛，尝一下。你那个叫啥子？今天这个菜是我带着亲戚煮的，那好不好吃？带着亲戚煮的菜怎么样？不行。你还不行呗？哎，我也你吃不得了嘞，这个。你闻一下味道没？没有啊，香不香？来，再闻一下。吃不到闻你还要的，咦，你看他闻你还得要的。这个不是个鸭，要个炖了4到10个小时。大家闻一下，闻一下，闻一下。哎呦！再闻一下，闻一下。你吃了饭的嘛？像我吃饭嘛，你也像你妈一样整你啊！来，我吃饭。谢谢。最假的就是你这个成年人。最单纯的就是他，你知道吗？他这么小的时候是最单纯的。还真的哭起眼都是了的啊！来，对着镜头笑一个，比如说 hello。